第三段呢，要跟大家讲说因为基本上这个讲完，那下礼拜我跟大家讲一下影片播放，基本上就讲完。那你就是我们期末部分你就可以自己看你要拿这个下去改，还是做一个新的，我没有意见哦。所以你就是我要跟大家讲一下，就是万一你哪天用完之后，你可能用 Edge 写了一个简单的游戏，那你可能想要发布到手机上面好，我跟大家提一下，就是你可以去找一下这个 PhoneGap.com 这个地方，这个是这个呢是用来帮助你去发布到各种手机平台用的 HTML5 的一个平台。好，那这个安装它有支援这个就是6大平台目前你所有看得到的平台基本上都有支援。好，那目前呢它已经出到2.8版吧。好，就是反正你去 download 这边，你就可以下载到2.7版这边。那你装完之后安装的方式我今天就不讲了，就是我再放影片上来。你把它装完之后呢，我们就可以去建立一个框架。那这个框架呢，我已经先建好了，就是你照它说明呢建一建就可以找到这一个内容。所以我就先建了这一个这个 HTML5 game 这个地方。透过那一个呢，建完之后它就会产生这堆档案出来那我是选 iOS 平台的，所以它就会建这个 iOS 平台的档案的框架。那里面呢，不管哪一个平台如果你今天是在 Android 上面的话，它的格式就不一样。可是呢，这六大平台里面的格式共同点都会有一个 TripleW 的目录，也就是说呢，你的内容Edge 的内容就直接往里面丢就好，它就自动帮你包上去了。好，所以像我们刚才这个是我做完的，好，这个 Edge 你就直接存在那个它自己的 TripleW 那个目录的内容就好了。好，所以你在这边执行，好，执行完了之后呢，我们就可以直接透过，如果你今天是在 Mac 上面的话，我们的档案是那个 Explorer Project， 好，你就把它点开，它就会开启这个。那里面就会有我们的声音档好，这是我们背景音乐，然后这个是设计的声音。好，那还记得这个 index.html 吗？这个地方就是我们刚才跟大家看的这个地方。好，那所以你就是只要把 Edge 的所有东西往这个 TripleW 目录丢就好了，它会自己去认你这个 index.html 这个首页。好，用完之后呢，然后呢，我选一下模拟器给大家看因为我设计成横式的所以我就把这个横式的这两个把它打开来。好，那我们就直接按这个模拟器，那这样子你就可以去发布成手机上面的一个应用的程式。好，那基本上就是这样子。那结束之后呢，再重来。好，那这个就是你做完一次的东西，你就可以通过我刚才跟大家讲的那个 PhoneGap 去发布到各种不一样的手机的平台。好，那这个是以简单的游戏的应用内容来讲就是你可以花很少的时间，然后就可以马上做出一个效果不错的一个内容。好，那你之后如果要用到的话，你再自己去看一下这一块，就是跟大家讲一下有这个东西。